好，接下来我们一起来搜索一下啊，所有跟 PP GPU 相关的一些地方相关的元器件。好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这个跟我们 PP CPU 是非常像的，对吧？同样也是4个啊，总共也就4个地方，说明比较简单，而且其中的第一个地方还是我们自己写的，对吧？自己写的这个备注啊。我们看到最后一个，如果不出意外，也是对吧？也是这个告诉我们这个电压是几伏的，对吧？这个电压我们这边告诉我们是1.1伏的，对吧？是1.1伏的。好，那我们把第一个跟第4个先拍照之外之后，那么只剩下2个地方，说明这个电压跟 PP CPU 都是同样，只涉及到2个地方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第4个啊，第4是到什么地方？U1202啊，也是跟 U1202啊相关的。U1202这个时候大家应该知道了吧？应该不需要再讲这个是什么芯片了，对吧？这是 CPU 对吧？这是我们手机上面最重要的芯片 CPU 啊。这个其他芯片不认识没关系啊，但是这个芯片一定要认识啊。如果这个芯片不认识的话，那说明你根本就没有学习过课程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第3个啊，第3个看一下啊，发现啊 U1202啊，这个芯片是什么？应该也能够想起来吧？它是主电源对吧？它是主电源啊，主电源啊。那现在我们已经分析出来了，它就跟2个地方相关，一个是主电源，一个是 CPU。那么这个电流啊，这个电压到底是谁产生的，然后再发给谁的，应该已经比较清楚了。它是跟 CPU 是一个道理的，跟 CPU、CPU 是一个道理的，都是由主电源发出来的。然后啊，也是发到 CPU 那边的。发给 CPU 当中的一个显示部门，对吧？这是显示部门啊。总的来说，它是发给 CPU 的。然后具体来说，它是发到 CPU 当中的显示部分啊，显示模块的。大家要知道这一点啊。但是总的来说，它也是给 CPU 供电的。好，我们再简单看一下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它同样的啊，这个电压它也有2种选择，对吧？它也有2种选择。如果它比 CPU 要简单一点，对吧 ？CPU 这边有4路啊，它这边只有2路啊，说明它的情况比 CPU 要简单一点啊，它不需要没有设计的那么复杂啊，工作状态没有那么复杂啊 ，CPU 的工作状态可能就要分好几个工作状态，对吧？但是这边的显卡工作状态它就没有分的那么多了，它只有2种状态啊。好，这就是 PP GPU 的电压啊。总的来说，这2路电压都是比较简单的，对吧？都是只涉及到2个地方啊，都是由主电源产生的，然后再发给 CPU 的，就是这么简单啊。好，接下来的大家同样也测一下啊，这个电压的组织啊，这条电压线路的一个组织啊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。假设我们现在还不会的话，假设还有同学不太了解该怎么寻找测量的地方的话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。我们首先搜索，对吧？首先要搜索这个电压啊，在这个图纸当中搜索这个电压的名字，然后可以找任何一个电容啊，只要跟这个电压线路直接相连的电容啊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啊，对吧？随便简单搜索，对吧？如果我们开始不了解的话，就简单先搜索一下。
就搜索到这个电容啊，大家用鼠标点一下，然后看一下点位图当中啊，点位图中它的是怎么标识的，也是蛮有意思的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，它的电容是有2个角的，对吧？电容是有2个角的啊，其中一个角啊，这一个角是接地的，对吧？一个角接地的，在这个地方啊，一角是接地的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，跟这个我们的图纸标的一样不一样啊？这个一角不是接地的，对吧？这个一角是接的线路的，对吧？说明啊，这个地方它的标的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啊。不过这个没有关系啊，这是很小的问题，这不算问题啊。大家只要知道啊，但是我们心里一定要清楚，它的其中的一个角是接地的，对吧？一个角是接的电压的。然后啊，大家再观察一下啊，接地的这个角，它的在正常的时候，它显示的是灰颜色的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？是灰色的啊，所以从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出来，凡是显示灰色的地方，都是表示它是接地的啊。这个大家知道，凡是所有显示灰色的地方，都表示它是接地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另外一个角的颜色是红色的，对吧？那我们也可以推论出来，所有红色的地方它都是有电的，它是代表电压的一端啊，代表有电的啊，有电压的一端啊，大家知道这一点啊。然后它会在有电压的那一端，它会把这个电压的线路给标明出来啊，我们叫 PPGPU 对吧？叫 PPGPU 啊 ，PPGPU 啊。那有的同学可能会说啊，如果说这个电容不太好测，对吧？有的电容可能比较小，有的电容可能它被什么东西挡住的啊，它可能不太好测，怎么办呢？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可以在这个电压的这一端啊，先点一下，对吧？点一下使它变成黄色之后，再点右键，点右键之后，然后选倒数第3个有个选择网络，对吧？大家点一下啊，点一下，然后就可以发现啊，有很多的角都变成黄色了，对吧？有很多角都变成黄色了啊。那这个表明什么意思呢？表明所有这些黄色的角，它都是相连的，而且是直接相连的，直接相连的。所有黄色的这些角都是直接相连的，都是连在这条线路上面的，也就是这条 PPGPU 线路上面的啊。所以我们要测量的话，在任何一个黄色的地方测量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。所以，假如我们刚才选的这个电容这个地方测的不方便，我们再换一个我们相对来说比较容易测的地方，大家能理解吧？好，大家记住这一点啊。我们再讲解一遍啊，再讲解一遍。就是我们在找到我们任何一个跟这条线路相连的电容之后，在点位图上找到之后，我们在有电的这一端，电容的这一端，先把它点一下，变成黄色，然后再点右键，再点选择网络啊，然后所有相连的部分都出来了。大家可以先练习一下，然后测一下它的阻值大概是多少。好，它的阻值一般来说是在100左右的，一般来说在100左右。这边也要强调一点啊，它的阻值啊，一般来说只要不是差的特别多的话，都是没有问题的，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大家如果说对于阻值啊有疑问，对吧？因为你把握不好到底是差多少算多少，对吧？可能为了更准确的确定，这个时候你可以说给它通电，量一下它的电压啊，也是可以的啊。好，同样的，对于这个 GPU，我们也推荐一个测试点啊，
我们推荐的测试点是什么呢？是 C0419啊，C0419啊，C0419啊。然后它的阻值大概在100左右，大家可以自己测一下。好 ，PP GPU 这个电压就讲到这边啊。接下来我们再讲下一个电压啊，下一个电压叫 PP VAR SOC 啊 SOC 啊。好，我们从这个电压的命名来看啊，简单看一下啊。这个 PP 对吧？大家也知道，这是大概表示电压的意思啊。VR 这边还不是特别清楚啊，但是 SOC 我们知道对吧 ？SOC 我们之前已经大概给大家讲过了啊，它是一个什么概念呢？就是系统集成芯片的这样的一个意思啊。在我们这边简单的就把它跟 CPU 给它大概的等同起来啊。其实它包括 CPU 也包括内存，对吧？在我们这边就简单的概念化的把它说成是 CPU 啊，但大家要知道它跟 CPU 概念还是有一点点的区别的啊，大家也要理解这一点。好，我们就把它的电压命名为 SOC 吧 ，SOC 电压。它既然是给它冠名的，对吧？现在既然给这个电压冠名了，我们就还是尊重它。SOC 电压。大家接下来的工作就是找出所有在这条线路上的一个元器件，所有跟这条电压线路相连的元器件都给它找出来，然后再分析一下这个电流是谁发给谁的，从哪里来到哪里去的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，一起来看一下。复制到上一个去了。我们再复制一下。发现这个地方这个电压是不是也不是很复杂，对吧？也不是很复杂，也就包含4个地方，不出所料，第一个啊，肯定是我们自己写的，对吧？第4个也是，只是告诉我们电压是多少伏的。我们来看电压多少伏的，是1伏的，跟 CPU 跟 GPU 电压是不是都差不多，对吧？都是1伏这样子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重点关注啊，第二个跟第4个啊，第二个看是到什么地方啊？也是到 CPU 对吧？也是到 CPU 这边的，到 CPU 这边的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，也是跟这个芯片对吧？U120啊，我相信大家现在对这个芯片已经很熟悉了，叫主电源对吧？它的编号是 U120啊，U120啊。好，通过这个分析，我们也知道这个电压也是比较简单、比较单纯的，对吧？它也仅仅涉及到2个芯片啊，2个地方，一个地方就是主电源，一个地方就是 CPU。那么电流到底是谁发给谁的呢？啊，到底应该谁发给谁呢？这个大家应该很清楚的可以推理出来，对吧？它肯定是由主电源发给 CPU 的，发给 CPU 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
所以这个电压我们同样也推荐了一个地方啊，推荐了一个地方给大家测量一下。C1223啊，C1223，大家查一下啊，大家在点位上查一下，可能它是在什么地方呢 ？C1223。在主电源，同样是在第二排，同样在第二排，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有一个电压啊？有一个刚才讲的一个电压也是在第二排啊，而且在第二排的第一个啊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刚才啊叫什么名字？叫 PP CPU 对吧 ？PP CPU 在第二排的第一个对吧？然后我们现在讲的 PPVR SOC 啊 ，PPVR SOC 是在第二排的倒数第二个啊，的横的不看啊。竖的是在倒数第二个啊，倒数一个第二个啊，倒数第二个电容就是我们推荐的一个测量的点啊，测量的电容啊，大家可以直接到这个地方测量一下，看它的值大概是多少啊。好，它的值在300左右啊，在300左右。好，这节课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啊，大家自己再多多练习一下就可以了啊。